刚才打了水给它，不知道它洗不洗澡。看它这个样子，它应该没洗。把它拿出来，把它拿出来。你都不洗的，跟着跳出来，把水放进去给这只洗。他去挑战了之后花吧，先不要管。来，把它要飞到一边去玩，坐在那，等一下就把它抓回来，又飞回来，坐一圈又回来。公鸟就是调皮。好，你在里面洗，还是放你出来啊？哎，那我就等一下你洗完自己出来吧，我也不关了。快洗完再自己出来玩。做公鸟，不知道它今天晒不晒太阳？来，太好动了，要拿点吃的给它。这样子才能引诱它。